考生请进场。各位小朋友，大家早！又到了我们最喜欢的国语课时间哦。老师看到各位同学课本打开，姿势坐正，非常的棒。现在请各位同学告诉老师，我们今天所要上课的单元是什么呢？很好，第8课，火星人，你好吗？来，再念一次，第8课，火星人，你好吗？好，在开始这一课之前啊，老师有几个小小的问题要来考考大家哦。有没有人知道火星是个什么样的星球呢？来，玉智举手举得最快，来，玉智请说说看。哦，玉智告诉我们，火星啊是一个太阳系中的一颗行星。哇，玉智，你是怎么知道的？可以跟老师分享吗？哦，玉智说他是昨天啊查网络所查到的，非常的好。玉智昨天预习功课很用心哦。那还有其他的同学愿意帮玉智做补充的吗？来，荣甫举手了，来，荣甫，请你说说看。哦，荣甫说啊，他昨天啊看《未来少年》里面有提到，火星啊是除了地球之外，可能有生命的星球。谢谢荣甫跟我们分享。哇，老师最近看到各位同学啊，下课的时候都可以到阅读角或者是楼下的图书室去读书，非常的棒。这样透过广泛的阅读，可以增加我们的知识跟常识，非常的好。好，我们来统整一下，火星是个什么样的星球？好，火星第一个，它是太阳系中的行星。那还有什么特色呢？火星除了是太阳系中的行星之外，它是除了地球之外，可能有生命的星球。好，非常的好。那现在我们开始打开第8课的课本，跟着作者一起把这一篇的文章朗读一次，看看作者在这一课中想表达的是什么。好，现在请各位同学开始朗读这一课。老师刚刚看到各位同学朗读的都非常的好。好，那朗读完之后，老师有几个小小的问题要来测验大家哦。老师问题是，为什么这一台机器要命名为好奇号呢？来，剑刃举手举得最快，来，剑刃请说说看。哦，剑刃告诉我们啊，好奇啊是满足我们人类解决问题的需求，以及探索未知的可能。所以啊，人类有好奇啊，人类才可以成为探险家以及科学家。很好，剑刃回答到了重点，非常的棒。那有没有同学愿意帮剑刃补充一下的呢？哦，建华，来，建华，请说说看。哇，建华说啊，那最近啊看到了一则新闻，就是美国啊有一位企业家叫做马斯克，哇，他发下宏愿，要带领人类上火星哦，到火星上去居住。而好奇号其实就是他们的开路先锋，负责啊去看看火星到底适不适合我们人类居住哦。谢谢建华跟我们分享这一则新闻。哇，老师也期待未来的有一天，老师也能到火星上去旅游，非常的好。好，接下来我们有一个小小的任务，请各组的来帮我们一起做解决。来，这一个小小的任务就是，如果好奇号是由你们各组所命名的话，你们所好奇的事物是什么呢？现在请你们开始讨论，写在小白板上，等一下上来一起做分享哦。好，现在讨论开始。老师看到第一组的同学讨论的非常热烈，老师等一下很期待你们的答案哦。
三组的同学有人不专心，但是其他的同学马上把他拉进来参加讨论，非常的好。好，讨论的时间已经结束了，现在我们请第一组的同学上来发表他们所好奇的是什么哦。好，第一组的同学上来发表的是，他们好奇的是，火星啊，到底是不是有水的存在？火星是不是有水的存在？为什么第一组的同学会有这样的好奇呢？第一组的同学啊，他告诉我们，火星水啊是生命的起源，有了水啊，才可能会有生命的迹象。所以，如果有水的存在的话，那这可能可以推测火星可能有生命哦。好，谢谢第一组跟我们分享这个。现在请第二组的同学来跟我们分享他们所好奇的是什么？第二组的同学说，他们好奇的是不是有火星人的存在啊？那第二组同學，萬一真的有火星人的話，那你們要對他說什麼呢？哇！第二組同學說，看到火星人，他們要對他 say hello，很好，非常的有禮貌。那現在請第三組的同學來分享看看，你們所好奇的是什麼？第三組的同學，他們好奇的是對太空的探索，因為上火星都必須到外太空，所以人类对太空的探索是无边无尽的。唯有上了太空，人类才可以得到更多的知识以及更多的应用，非常的好。好，那现在老师来帮各位同学各组做一个小小的结论。首先第一件事情是，好奇号已经顺利的登上火星了，而好奇号是由美国的华裔小女生马天琪所命名的。而好奇号上火星的目的呢，最重要的是找找看是不是有水的存在，因为有水的存在的话，才可能会有生命的证据。而好奇号如果在哪一天顺利的话，也许有生命的话，也许它会遇到火星人，我们人类可以跟火星人开始进行交流。然后，其实好奇号就是为了满足什么呢？人类对太空探索的好奇心以及欲望。各位同学都讨论得非常的棒哦。所以我们这一课的最后要做一个小小的总结以及大意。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大意。这一课的大意是什么呢？来，有没有同学？现在请各组的同学开始讨论，你们如果这一课的大意，你们要怎么样把它呈现出来？好，开始讨论。老师看到各组同学讨论的都非常的认真哦。那我们现在请第三组的同学来分享一下他们在这一课中想要分享的大意是什么。第三组的同学告诉我们，这一课他认为的大意是人类上了火星，人类的火箭上了火星，而且这一课中告诉我们好奇号要在太空中的任务是什么。好，所以老师帮大家小的做个总结就是人类对火星的什么呢？非常的好，探索。是由谁来完成呢？是由好奇号来完成。
为什么我们要上火星呢？目的就是满足人类对太空探索的欲望以及好奇心。好，那我们再统整一下这一课我们今天所学到的东西。首先，我们今天的课程是第8课，火星人你好吗？在课程的开始之前，我们发现了火星是太阳系中的一颗行星，它可能有生命的存在。而好奇号上火星的目的，就是为了证明去找出水是否存在，然后看看火星人到底存不存在，满足我们人类怎么样呢？很好，对太空的好奇心。然后这一课的大意是人类对火星开始进行了探索，而这个主要是由好奇号来完成。好，那我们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请各位同学完成学习单之后，明天交回来给老师，我们一起来分享各位同学的学习单哦。各位同学下课了，好。